先生。 校长，我是不会嫁给别人的。他变得愈发像荣定坤了。先生早。大少爷早。我才想起来方林他们今天出门，不用上课。先生留步。我们还是朋友，不是吗？先生要来看看我的字吗？遒劲有力，刚硬端正。当初孟轩肯定没有看过荣家上的字，能写出这么漂亮字的人，怎么会是传闻里那个怪癖顽劣的纨绔子弟呢？要试试吗？好啊。真特别。先生生性坚韧，聪慧多谋。若是生作男孩，定会有番不俗的作为。既然已经生做了女儿身，就不去想那些假名的事情了。做人啊，最忌讳的就是好高骛远。黎民百姓，还是踏踏实实的过好日子最要紧。如果连养家糊口都做不到的人，还谈何宏图伟业呢？以前总是嫌弃先生唠叨，可想到以后很难再听见先生说教，总有些舍不得。你以后不来上课了？我爹让我多学一些商行里的事情，学业暂时停一下。你放心吧，我没有放弃我的梦想。你送我的6分仪，同我的飞机模型摆在一起，我天天看着它。那很好，我确实见不得
明明聪明有才华的年轻人，放下自己的追求，而去钻营生意。你家境富裕，更是应该争取实现理想才是。世珍，你有喜欢过的人吗？喜欢过呀。长这么大，如果没有喜欢过人，岂不是太奇怪了？是什么人啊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啊？你的资料查得这么详细，从来没有发现先生和哪个男士过从甚密。你不会是编了个人骗我吧？我骗你有什么好处啊？再说了，你以前也从来没有跟我说过，你有喜欢过的人啊？你是说小本？嗯。那不过是年少时的误会罢了。大少爷这么说，可是要伤人心的。我是说真的，他妈妈是从良的女校书。我认识她的时候，她随母姓林，叫做林世之。我只知道，她妈妈是富商的外室，因为大母不容，他们母子3人被赶出家，被迫寄宿在重庆的远房亲戚家。所以你是为了他，才在重庆多待了1年？谁跟你说的？方林、方化他们。听他们说起，你们俩是青梅竹马，是因为造化弄人才被拆散开的。这好不容易重逢，你又订婚了，听起来还真是一出波折起伏的大戏啊！小丫头们瞎说的。我当时是想去考黄埔军校，他们在招第1届的学员，我背着我爹去考，居然考上了。我爹不同意，一心要我念商科，我就赌气赖在了重庆。当然了，最后胳膊拧不过大腿，还是被半劝半威胁的招了回来。飞机要飞上蓝天，就要冲破地心的引力，还有空气中的阻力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如果稍有差池，就会坠落下来，机毁人亡。独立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。是啊，有的时候觉得自己长大了，有时候又觉得太年轻，力量不够强大。这世上没有一蹴而就的事情。哎，说真的，我还想着你哪天能带我去坐你开的飞机，去天上看看呢。真的？嗯。你想坐我的飞机？想啊，我也想享受一下我学生的福啊，不然以我这种情况，哪里坐得起飞机啊？那就说定了。世珍，将来有一天，如果我开上飞机了，我第一个带上你。一不来上我的课，就直呼其名了。你太狡猾了，明明在说你的感情，你又牵扯到我身上。是吗？我可没打算告诉你啊。抽奖对，办点小事。听说这杨先生如今可成大人物了，这被表姨夫抢了老婆，这口气怎么咽得下呀？就是啊，咽不下他也得咽，他还得指着荣老板给他口饭吃呢。而且我还听说荣老板给了他不少钱呢。哦，再多钱那也是掉面子的事儿。这一边是表姨夫，一边是老板的，
低头不见抬头见，这杨先生真是够可怜的。哎，你们说他们会不会就这么闹掰了？可说还真有这可能。别说了，别说了。杨先生，对，荣老爷在楼上等您呢，让您过来就过去一趟。闹不掰啊，就这窝囊劲儿，他不敢，是吧？我倒觉得有可能。行了。进来。秀成来了，坐吧。我听说你病了，这脸色还真挺不好的，要不要我给你找个大夫诊断一下？我就是得了点风寒，怕传染给别人，让姨父费心了。来，坐下说，坐下说。秀成啊，我知道你对我有怨气，憋在心里面说不出来，很难受，对吧？哎，是姨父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你我之间呀，不光是上司和下属的关系，还是姨父和外甥。虽然你是太太那边的姻亲，同我们荣家隔得远点儿，但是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把你当亲外甥对待，培养你，提拔你。在这之前，觉得表姨父对你有什么不公吗？姨父对我有再造之恩，我永远都不会忘记。我说这些呀，不是为了让你报恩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你能像今天这样出人头地，那也是你自己的功劳。我不希望我们两个因为一点小事而有了嫌隙啊。于知慧的事，那天你也在场，她可不是无辜的。你也知道，表姨父从来不强迫女人。好了，事情都过去了，我们就不说了。但是不管怎么着，出了这样的事，姨父心里还是很惭愧。我知道你现在跟我处事会比较尴尬，不如这样吧，你去好好的放个假，放松一下，自己要好好的想一想，啊。若你还想回来，郭经理快退休了，加上也还年轻，总经理的职位给你留着。若你另有想法，那我们就再慢慢商量吧。姨父教过我，女人的事，小事，姨父对秀成的恩情，秀成铭记于心，断不会因为此等小事与姨父疏远。但商行里面人来人往，难免闲话，我出去避避风头也好。好，那你去吧。表哥，
世珍，嘉少，找我有事儿？你和他一点也不像。大少爷指的是谁？可是为什么呢？你到底有哪点好？大少爷这话说的好没头绪啊！是我右脑又做的不对，惹你不高兴了吗？风世珍，为什么是你？为什么我总是会想起你？你到底哪里值得我这么关注了？大少爷，你喝醉了。我没醉。我就是不明白，为什么是你？你到底有哪点好？你都不知道，我怎么会知道？话还没说完。我没有硬要留下来，等你羞辱我。难道你不是有意接近我吗？先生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请放开。我没那本事操控你的脑子，你要想动我，那是你自己的事，反倒怪我勾引你。荣家少，你这是什么狗屁不通的逻辑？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看你就是。不好了，太太，太太！哎呦，太太，你慌慌张张的做什么呀？太太，大少爷喝醉了酒，在后边欺负冯先生，被冯先生扇了一耳光。什么？太太，哎，你们两个跟过去看看啊！走走。太太，哎。你怎么能做出这样的事情呢？冯先生是我请来教你们兄妹学问的，是个正经人家的小姐，是你的老师，你可真糊涂。我是管不了你了，让你爹来管你吧。陈妈，哦，快去请老爷过来。好，好，好。出什么事了？大呼小叫的。
哎呦，杨先生是要紧的事儿。杨先生，大少爷喝醉了酒，调戏了冯先生，太太发火了，要请老爷过去呢。这才9点就喝醉了。啊！老爷刚抽完烟，已经睡下了。有什么事明天再说吧。哎呦，杨先生，我要请不回老爷，没法和太太交差。刚才大少爷还顶撞了太太，太太正在气头上呢。我陪你去看看吧。哎，先生，你别收拾了。大哥他肯定是喝多了才会干这种事情，你千万别跟他一般见识啊，先生。是啊，先生，你走了我们功课怎么办啊？喝点茶消消气啊。哎，秀成啊，你说说看，这叫什么事啊？真是荣家的脸都给丢尽了。家少，不好了，先生，怎么了？先生，冯先生要走。先生，我们劝都劝不住他。啊，先生，先生，你别走。太太，对不起，我恐怕不能胜任这份工作，没法在贵府留下去了。先生，哎呦，冯先生，瞧你这话讲的，下面的老妈子都看见了，不是你的错。嘉少，还不赶快给冯先生道歉啊！大少爷可能是对我有什么误会。太太，您和老爷都对我很好，我非常感激。诸位请多保重。冯先生，你一个女人家，晚上走夜路不安全。等明日老爷醒来，定会给你主持公道。谢谢杨先生，事情已经被传开了，我不想留下来被说闲话。你不用走。先生不想见我，我也不想让先生走夜路。我走，你今夜好好休息。太太，嘉少，哎，这孩子，哎呀，就是任性。你确实和他不像，孙小姐，你不用紧张，我没有恶意，你只需要把你应该说的那些事说出来，就可以去任何地方。我应该说什么？明知故问的女人我不喜欢，那我就好心再提醒你一下，是有关于荣定坤的事情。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求求你放了我好吗？荣定坤很喜欢你啊，他视你为掌中宝，去哪儿都会带着你。孙小姐若是继续装傻充愣的话，别怪我不怜香惜玉了。孙小姐，你是不是觉得你离开荣家之后就安全了？那我告诉你，若没有我，你不可能踏出上海半步。
对不起，我之前出言不逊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半点侮辱你的意思。傅时珍，为什么是你？为什么我总是会想起你？玉儿已经上钩，可为什么我一点都不开心呢？我没那本事操控你的脑子，你要想着我，那是你自己的事，反倒怪我勾引你。龙家少，你这是什么狗屁不通的逻辑？我没有义务留下来等你羞辱我。难道你不是有意接近我吗？先生，对不起。晴儿还没起来啊？回老爷的话，您昨天用完烟后，不知因为什么事，您骂了孙小姐，她就一直把自己锁在卧室里，我们怎么敲门她都不理啊。有这等事？想来应该是老爷不记得了吧。999感冒灵，家中常备，暖暖的，很贴心。999感冒灵，邀您继续观看《流光之城》。晴儿，晴儿，把门打开。是。晴儿啊，人呢？昨晚睡觉前挨骂以后，就一直把自己锁在屋子里，并没有出门啊。没出门，人怎么不在了？小的也不知道。赶紧去找。是。老爷，那个昨晚大少爷醉酒，险些欺负了冯先生。冯先生现在闹着要辞职，给太太拦住了。混蛋！你有什么可说的？说。昨晚是我喝酒闹事，唐突了先生，是我不对。请求先生原谅我，我甘愿受罚。昨夜的事，大少爷以后还是不要贪杯的好。其他的事情，就请老爷做主吧。畜生啊！我养你这么大，文不成武不就，每天就知道跟你那些狐朋狗友喝酒跳舞，学一些纨绔子弟的东西回来。你爷爷要是泉下有知，那得被你气得从坟里跳出来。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啊，学校考不上，又不肯结婚，却倒有本事调戏家庭教师。